来看台中市昨暗又过一个1岁半的查甫囡仔不幸过往哦，伊24岁生王的妈妈甲后生交互一个姓4的年宝，过24点钟，这个查甫囡仔若顺去隔着未喘气，送医不治死亡。也毋过警方甲社会局是发现讲，这个查甫囡仔身躯有真侪伤，这个年宝嘛无执照，已经交互司法调查咯。 公寓大楼的住户进出拢正常，但是楼下的警卫却无愿意加讲。台中市北屯区15号暗时9点左右，一名1岁半的男童疑似因为吞着异物，踢着呼吸道未喘气，去赶紧送医，但是经过抢救，依然宣告不治。两步啊，我唔知感觉奇怪。哎呀，我们就觉得很奇怪。我所在是很多那个家庭主妇都是会，你讲倒传囡啊，就是等于那里赚万块。本辖某民宅内有幼儿紧急救护案，初步了解为幼儿不明原因吞咽异物，经通报119到场，并送医急救，为该幼儿急救无效，宣告不治。 台中市府调查发现，男童妈妈24岁王姓女子，今年3月经过朋友介绍，将幼儿交予48岁新姓女子24点钟照顾，每个月费用25000块，但是新女无保姆登记，也佫违法收托4名幼童。 15号迄一天，新女带着一名收托的囡仔出门，由家己的2个囡仔照看其他幼童。回来厝了后，才发现1岁半的男童面色反白，急救过程为喙吐出1颗银角甲7坨米。另外，也发现男童规身躯有大面积的身骨伤。从男童嘴巴取出1元硬币及小玩具，并发现男童全身有大面积性旧伤。经查审，姓女子没有保姆登记证，违法收托。 消费局表示，新女针对详细好人虐待，强调是男童摔着伤或者是弄着，违法收托是已经违反《离校款法》第26条，会处6000块至3万块的罚款。警方是已经报请司法来调查，要厘清男童确切的死因。记者台中报道。